离开你的地方，雨下了一整晚，最怕不是孤单。尝尝冬天的魔法攻击，头盔来东北吧，下回出来尿尿自己带个棍儿。没有人能说起就起的勇气，无人机和空调支撑起你和他，每个无所发抖的男人。看看啊，这就是东北火车，外边下大雪，里边下小雪，都是雪，害怕呢，老冷了。操你妈的，从南方买个灰邮到家，妈冻梆梆硬，我操你妈的，咋整？看到了吗？这堆渐渐堆起来的冰柱子，就能知道我们到底有多冷。我操！这东北也太鸡巴冷，这吹我真是至于吗？